候鸟是这个生态环境的一个指示物种，通过这个鸟类观察，也能看到周边所迁徙的路线上的一个周边的生态环境的好与坏。通过我们国家对这个生态环境这个保护的力度加强，在这个乐亭、渤海海域还有大清河湿地这块儿，每年有这个像这个国家一级保护东方白鹳呐、伊鸥啊，每年从这儿越冬，包括迁徙，上万只。你像这个我身后这只东方白鹳是在这个2019年的5月份，因为它当时风大，把它那个巢刮下来以后，它腿折了2节，现在它也落下了残疾。